永嘉大师正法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乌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虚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眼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尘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绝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不灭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佛系，谁无念谁无声，若使无声无不生，换取机关目人问，求佛虚空找乱成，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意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诸佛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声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印，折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无根得无力，为证乃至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周月正眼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槃路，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如刚人不顾，求四子口真平，时时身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常无假真，无假真用无尽，地物应机终不吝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疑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，从他伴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提，波纹恰似引甘露，消融度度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知识，不因善罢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慈人地，宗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坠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烈，相向奔波失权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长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回忍入仙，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中融入何忧喜，入深山住难若，沉吟幽邃长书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然时潇洒，绝机了不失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，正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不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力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松风吹，拥夜清宵何所为，佛性借诸心地应，雾露云霞体上衣，降龙波结五席，两波金团凝利益，不使标行虚实时，
如来宝藏心中机，不求真，不断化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，豁达空，波音果，茫茫大大遭殃祸，气有如枯并一然，还如必逆而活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，俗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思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度入无声之见地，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起金刚眼，非但空吹坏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即发怒，不慈云心洒甘露，龙象触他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陪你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形变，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在，体若虚空梦芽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能得，末时说说时末，大师门开无庸舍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早成精多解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，见法床立法指，明明佛齿朝西去，第一家圣手传灯，二十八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，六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二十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垢尽时光实现，心法双妄性即真，皆末法恶徐事，众生福国难调治，去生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冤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如瓦碎，坐在心殃在身，不须冤数更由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忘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禅思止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三岁便能大笑吼，若是野干逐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觉直须争，不是三生成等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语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，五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晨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冥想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，从来称邓绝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中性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一愚痴一小孩，空拳指上生十解，
直指回月往事中，根尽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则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在。今逢黄鳝不能餐，便与帝王争得菜。再遇行禅知见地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忧心犯众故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兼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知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沙，玻璃荧光争罪解。维摩大士顿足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已消得。粉身碎骨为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尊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证。佛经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沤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暖月可暖，众魔不能快真说。相家峥嵘慢进图，谁见塔囊能聚彻。大象不游于兔颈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霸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